Hello， 欢迎来到露露讲鸟话这一集里面，我们要讲呢，如果大家想要养我露露这样子的仓鼠呢，你们必须要准备的是什么东西呢？哈哈，这一集我要跟大家分享了。那基本上好像我露露这一种呢，很多人也可能称我为熊啊。我们本身呢的破坏力是西北惊人的，所以尽量呢就不要搭建太多复杂的用品在笼子里面，万一我们破坏了那个你自己负责了。那第一个东西你们要准备呢，就是尿砂啦。虽然我们会用口水来冲凉，但是呢，我还是建议你们在厕所那边放点尿砂，可以防止那个臭味以便清洗了。第二呢，就是你要准备一个比较大的食盆，而且是要挖池的食盆可以让我们这一类型的露露屁股大坐下去，可以坐埋下去吃东西第三呢，就是你们可以准备一个厕所啦，你们可以选一些巧克力盒或者收纳盒来当露露这样子的厕所，我们露露这一类型的仓鼠呢，就会有一个定点的去尿尿跟大便要注意的就是你们的笼子是越大越好，长度最好是不要少于60cm，千万不得小于47m因为我们这一类型很大的嘛，所以你放这样小的话，我们的破坏力也是很恐怖的然后呢，就是水壶啦，水壶因为我建议你们千万不要用玻璃的因为你要知道我们露露这一类型的仓鼠破坏力西北强到时破掉就不要来搞我们了。过后呢，就是跑轮跑轮你们要注意一定要大于20cm千万不要小过20cm因为像我们这类型露露的仓鼠是西北大只的，你小于20cm就很容易伤到我们的脊椎骨啦，明白吗？当然最后呢就是粮食啦，粮食呢我们露露很喜欢吃很多粮食零食这一类型的，所以你要知道更多的话，你可以直接 PM Animal， 因为 Animal 这边有卖着露露最喜欢吃的粮食，所以还等什么？如果你们想着露露这样子类型仓鼠要买最 best 的粮食给我们，去问 Animal 啦。